是修杰楷。就像焦哥刚刚说的，我跟音乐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，但是我真的听说我要颁奖的这位，他很欣赏我，而且我也听说我是 R&B 专属男主角。等一下，我们一起来问问他吧。2010年，他举办第一场个人售票演唱会，而且他的《下一站天后》这张专辑呢，更是大受好评。他总共有3张专辑进入了 KKBOX 100大专辑排行榜当中。那这位歌手呢，就是年度10大风云歌手叮当。如果你愿意一层一层一层地剥开我的心，你会发现你会压抑，那是我最压抑最深处的秘密。如果你愿意一层一层一层地剥开我的心，你会鼻酸，你会流泪。掌声恭喜！我们的年度风云10大歌手以及《洋葱》这首歌曲是2010年年度100大单曲第1名的得主。哇！现场马上来一个爱的抱抱！天哪，我好想喊垃圾哦！好了，来，请致辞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谢谢 KKBOX， 谢谢中视，非常谢谢我的公司，我的唱片公司相信音乐。也非常谢谢我所有的歌迷们，谢谢你们，也谢谢我的最佳MV 男主角修杰楷，再来一个抱抱了。谢谢大家，然后我也会继续加油努力，然后也非常谢谢大家，然后这么喜欢洋葱，然后也让洋葱这首歌也得到了年度冠军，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收获，非常的惊喜，我也会继续加油，把最好的表现带给你们，谢谢。谢谢修杰楷，也恭喜叮当在去年有6首歌曲入围了100大单曲，马上一起用最热烈尖叫欢迎叮当带来一连串的表演。谢谢我们颁奖人有新歌，有热歌，有情歌，我们要一连串听个够，有请叮当。